你看到的他一年多前是这样吹口琴的。35岁，他的头就拽底下了，这个颈椎压迫了，就慢慢慢慢的就头就往底下拽了。李华18岁患病，27岁头部逐渐折叠，到29岁时头无法抬起，上半身逐渐弯曲。33岁时弯曲达90度，直到35岁，他的脸部距离大腿不到2公分。就只有满脸样的摔摔摔一下，摔不起，拿帕子再摔摔一下，摔不进来。李华刷牙喝水只能用吸管，偏着头吃一顿饭要40分钟。18岁时，他仍是个翩翩美少年，是个抬头挺胸的男子汉，却在人生的黄金阶段开始绝望。为了治病，这里走那里走，20多年，所以到很多医院都治疗失望都是不大。2019年，母亲带着李华千里迢迢从湖南富森镇，终于找到医生，愿意打开李华被折叠的身体。我们做这个脊柱畸形矫正的医生啊，这种病例可能一辈子都很难碰到一个，就到这个地步就再下不来了。我们管他叫3ON折叠人。医师解释，所谓3ON，第1ON是下颌在胸之上，第2ON胸骨紧贴耻骨，第3ON嘴巴贴着大腿。李华罹患僵直性脊椎炎，但像他这么严重畸形到整个身体180度凹折，实在非常罕见。现在不救，便有生命危险。第一个是饭量不行了，第二个的话，他那个皮肤都已经开始感染了，压烂了。那这种情况，慢性感染他也就没命了。医疗团队讨论手术方案，主刀医师决定采先抑后疼原则，分开4次手术。可是刀要划下，人得先麻醉才行，但要给李华插管就是一个大难题。他的鼻尖就是马上就要贴紧大腿，那口和大腿可能也就是3-4公分这样一个距离，就被完全遮挡，连空隙都没有给我留下。手术前，李华开始锻炼呼吸与肌肉强度，他拿一辈子的运气赌自己重生的机遇。问他手术成功后最想做的事是什么，李华的答案令人心酸。到外面去走，打工了，因为进来的钱要还的。这个东西，那是往右边侧，要是不费呢。再来一点啊！好，好了，35公斤，直接扎。要扎就是锁骨下或者锁骨上。有一点疼，稍微忍一下啊。手术开始，李华必须在清醒状态就接受插管麻醉。医生用内视镜从鼻腔深入喉部，只能一点一点慢慢插入。别说话，说不出话来。现在很机智，好，非常好，先吸气，深呼吸，深呼吸，李华。第一次手术，医疗团队打算将李华的双侧髋关节处打断，这样一来，折叠的身体可以打开一定角度。刺耳的切割声传遍手术室，大伙儿屏气凝神。1个多小时后，手术结束。与术前相比，李华的脸不再紧贴大腿，但要呈现趴姿进行下一次手术仍有困难。抬到屁股啊，抬到屁股，一下抬到屁股。来，1、2、3。而李华的第二次手术是要将最畸形的第7颈椎截掉，第6、7颈椎之间的整个椎间盘和第7颈椎上面2/3，对整个颈椎进行矫正复位。这一阶段的手术风险极高，若不慎伤到颈椎内的脊髓神经，李华将终身瘫痪；如果伤到椎动脉，会大出血。更何况李华无法用趴的，采坐姿动手术，难度风险成倍增加。医疗团队没有失误的机会。再给我拿那个针了。医疗团队先在李华两耳上方用2根钉子打进皮下1公分固定，接着用绳子悬吊头部，沿颈椎划开10公分，手术刀截下颈椎骨后，慢慢抬起头。翻过来，翻过来，把这个东西往上。OK， 头啊。好。你们能抬了吗？抬头了吗？我现在抓住头了，很紧。抓住头了，是吧？听到这个骨头断的啪的一声，这个时候是蛮担心的。担心什么呢？
就是断的这一瞬间呢、啊、骨头不能错位，如果一旦错位的话，神经也就受损伤了。医疗团队在李华的颈椎打下22根钉子，术后李华终于可以抬起头来。虽然他长期斜视，眼珠不再对称，但这一刻已经等了20年。第三阶段的手术，医疗团队要将李华的第12胸椎与第3腰椎截骨。由于他身躯还是呈 V 字形，医疗团队为他制作很多软垫，让他可以趴着接受手术。来，整个人抬起来。20几个医师和护士配合，50多个软垫，加上10多次角度调整，最终李华像座山一样，终于可以趴在手术台上。历经截骨、打钉、复位、矫正、固定、再矫正、再复位、再固定，反复的程序花了9个半小时，终于完成这次胸腰椎截骨复位的手术。这次的手术让李华重新感觉平躺，看见天花板的滋味。他已经躺下了，为什么他还是说要躺下？后来我们就在这分析，他多少年了，他对他来说，他躺下始终就是侧卧。1个月后，最后一个手术髋关节置换顺利完成。术后3个月，李华就能站立，甚至还能打太极比划一下。每天做3次，下午晚上。这个带着累到就是对你这个大腿的力量。2020年6月，李华出院，所有简单的动作都得从零开始学起。李华4次粉身碎骨，打掉重练，迈开步伐，挥别折叠人生。